小狼子，把你的斗罗乐拿出来，我今天一定要抽个大的。给你抽吧。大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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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错。彩虹云朵蛋糕是什么呀？哎呀，你运气真好，等着我给你做啊。我是森林中的布谷鸟，那可把美的都想要，天子要我下去回来，世界才多美妙。蝴蝶跳着动人的舞蹈，它的秘密没有人知道，美丽的白云悄悄哭泣，那是雨水的味道。清晨的阳光照大地，美丽的天。给小月月你的彩虹云朵蛋糕好了。这什么东西啊，彩虹呢？姑娘，你掰开看看呀。哇，真的是彩虹色，像云朵一样耶。太好吃了。好吃吗？把钱给了吧，刚刚抽了一次5毛钱。你看看你那个小心眼，你看我压岁钱，我还在乎你这。走了。啊，才2毛，还差3毛呀。小包子婆，大过年的你都这么小气。小神啊，你看这是我妈妈给我买的章鱼小丸子，想吃吗？你个小包子婆，你又来馋我妹，你这是章鱼小丸子吗？你这都是面粉裹的。哼，竟然被你给识破了。从小不学好，考试考了1分，仗着包租妈强装公主病。吉姐姐卖得好。别说了别说了，今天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章鱼小丸子。就是就是，有本事你做呀。首先拿出青青烤肠，横切切竖切切，放进水里煮开花，章鱼腿大功告成。在惠灵顿芝士片上用吸管戳出章鱼眼圈，再拿黑芝麻做章鱼眼睛，再拿你妈菜地里的胡萝卜和洋葱切成丁。我妈菜地的，还有把大大扔在里面吃完的隔夜饭放在一起炒熟搅拌，捏好的饭团包进章鱼腿，装上眼睛，章鱼小丸子大功告成。哇，好漂亮的章鱼小丸子呀。等等，这还没完呢，刚刚做是3只母的，现在做公的。装上眼睛，背着小团子，系上马里亚纳海沟的海苔皮带，章鱼小公仔大功告成。哇，姐姐你太厉害了。苹果姐姐的米香夹带有海苔鲜味，再加上火腿的肉香，再加上洋葱淡淡的辛辣和葱味，简直太好吃了。你想吃吗？想吃你就说呀，你不说我怎么知道你想吃呢？来给。这也太好吃了。姐姐，粉丝宝宝说你可不可以做一个雪融融呢？为什么要做雪融融呢？因为冰墩墩和雪融融是一家人。安排。我昨天画了一个冰墩墩，你们说怎么没有雪融融？大家都是奥运会吉祥物，那肯定一个也不能少啊。Hello， 我叫雪融融，头顶一个大灯笼，羡慕隔壁冰墩墩，人见人爱大网红。其实我也很可爱，拜托两只都带走，奥运加油加油，我叫雪融融。哇，好可爱呀，他们俩终于团聚了。粉丝宝宝还想看我姐姐做什么呀？小狼子小狼子，把你们家娃娃机拿出来，我今天要把你们家抽破产。可以呀，先给钱。看看我的压岁钱，可以把你电脑给你买了。那好吧，你来吧。啊，急死我了，起来呀。哼，又没抓到。你起来，给我起来，起来。哼，又没抓到。这什么破机器啊，肯定有机关。再给3个牌子我。你先把这3个牌子钱给了，1.5块。等一下一起给。不行不行。哼，那我不玩了，走了。
哎，给钱呀！哼，给你就是了。啊，五分，你可真小气，小月月。小狼子，把你家动动乐拿出来，今天我一定要抽个大的。好，来抽吧。等等，姐姐，你让他先给钱，等会他又耍赖。对，先给钱，五毛一次。哼，瞧你们小气巴拉的样子。给啊，五分，你自己小气，还说我们小气？你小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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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了好了，别吵了，让他抽，小气的人运气肯定不好的。就是，哼，我运气可好。真的，我是森林中的布谷鸟，家住在美丽的白山腰。我戳，这是什么？粑粑糖。哎呀，你运气真好，快打开看看。这什么？气死我了！这是粑粑糖啊，快尝尝吧，小月月。反正是糖，我闭着眼睛吃就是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像还挺好吃的。哼！小十二，你看，这是我妈妈给我买的汉堡包。哟，你怎么又在啃馒头呀？呀，你看看你姐姐真小气，天天都舍不得给你吃好吃的。嗯。走就走，就是故意来气你的。家住在美丽的白山呀。姐姐，你刚刚去哪里了？小公主刚刚又吵醒我们吃馒头。太可恶了，小月月。哎呀，以后姐姐给你做馒头，都给你做成彩色的、可爱的，气死小月月，好不好？好呀好呀，姐姐，那你可以给我做个皮卡丘的馒头吗？没问题，安排。清晨的阳光照大地，美丽的天空还有。深深叫唱出动人的歌谣，歌声传给那悲伤的人，把一切都忘掉。 Later， 给你的皮卡丘馒头做好了。哇，好可爱的皮卡丘呀，我都舍不得吃了。喜欢吗？喜欢姐姐天天给你做。喜欢姐姐，虽然我们没有形式好的，但是跟你在一起我真的好幸福好开心啊。你们想要这样的姐姐吗？哇，好多砂糖橘啊。哎呀，别贪吃，这是给包租婆拜年的年货，等着姐姐给你做两串冰糖葫芦。好呀。给糖葫芦好了。哇，走吧，去给包租婆拜年去。啊，我不想出门，过年都没有新衣服穿，小月月肯定又要嘲笑我了。一个小机灵鬼，姐姐早就给你准备了。看这是什么？哇，来吧，快试试。姐姐，这下小月月一定羡慕死我了。喜欢就点评论区链接，或上我品会搜小十二，再挑两件，到时候元宵节也可以穿。还是你最好啦，最近也挺合身，不用让顺丰小哥上门换货了。姐姐不用换，刚刚合身，我爱死你了。小月月，你妈妈呢？我们来给她拜年了，就是给她买了上局。我妈妈打麻将去了，你放桌上吧。小月月，你一定要给你妈妈，我可别都偷吃了，因为上局吃多了可是会变成小黄人的。哎呀，骗谁呢？走回去吧，真烦人。累的呀。小娘子，你们老骗人，我倒看看我有没有变成小黄人。我怎么变成小黄人了？这怎么回事啊？你们说说看。